多原名杂种，廖万龙辞蓝中常委。绿营原住民立委陈莹昨天带20多名原住民到国民党中央大楼抗议，还焚烧国民党旗。原因是国民党中常委廖万龙本月初在中常会建议立法禁止原住民与他族通婚。媒体采访时，他还脱口说出：“原住民这边现在已经都杂种了，都没有纯种了。”廖万龙周一开记者会鞠躬道歉，但继续失言。对本人叙事言论所有的不悦所发生的不悦行为，本人在此致上最深的歉意，非常对不起，谢谢各位。原住民比较国民党主席马英九也曾因为"我把你们当人看"的言论引发原住民不满，好不容易修补好关系，当然不想被廖万龙的杂种说拖累。他前天表态应审慎处理，国民党昨天上午火速召开考纪会，廖万龙赶在考纪会决议前主动请辞中常委，换来停止党权3个月的处分。对这个处分，廖万龙表示尊重，并希望此事到此为止。原住民昨天抗议时，遇到下午2点的万安演习，要求进入国民党中央大楼暂避。国民党地下室也可以就地隐蔽，国民党地下室也可以就地隐蔽，国民党地下室也可以就地隐蔽。不让我们进去是一个取势的行为。这个地方好不好？他们如果进去，我们进去好不好？拜托一下，拜托一下，去那边好不好？拜托一下，拜托一下，可以去那边好不好？我们已经找好地方了，我们已经找好地方接受民党好不好？接受警官引导，好不好？拜托一下，请接受警官引导，拜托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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因为我们今天原住民在这边，所以我们不能进去，所以我们在喊国民党歧视，国民党歧视，国民党歧视原住民，国民党歧视。原住民，共新闻，大家都是台湾人报道。